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Et bonjour les élèves. 那今天呢，我们就一起来看这一课的课文部分内容了。先看到标题 La transpiration des plantes. Les plantes 就是说的植物。那 la transpiration 指的是什么呢？它其实是植物学上的一个比较专业的名词了，就是指植物的蒸腾作用。那这是一个名词了，对不对？ la transpiration 如果要找到它的动词形式呢， transpirer 它本身指的是一些液体或者气体的渗出，或者也可以指我们人体的流汗。那用在植物上面呢，就是说它的蒸腾作用啦 la transpiration. Bon, la transpiration des plantes. 所以在接下来的这个文章当中呢，我们可能会看到很多科普性质的一些内容。不过它的开头引入部分写的还是跟我们的生活比较贴近的。它是这样说的 Le soleil est brûlant. 太阳非常的怎么样呢？brûlant 这是一个形容词，那它也是一个动词的现在分词形式演变过来的。这个动词就是 brûler。大家还有印象吗？我们应该是在音标课里面就讲到过那个烤布雷，对吧？ crème brûlée。那 brûler 呢是被烧焦的， brûlant 呢是能够让人烧起来的，所以它指的是灼热的、炎热的。Le soleil est brûlant. 烈日当空啊。Après avoir marché pendant longtemps en terrain découvert. 在一片光秃秃的、没有植被覆盖的土地上行走了很长一段时间以后。Un terrain 指的是地面。那 un terrain découvert 在这里呢也是做一个形容词来使用，对吧？découvrir 它指把原本覆盖在上面的东西呢揭开，让它暴露出来，所以它的过去分词形式 découvert 所引申出来的这个形容词就是指暴露的东西全部都被揭开了的，没有东西覆盖的。那 un terrain découvert 呢就是指一片没有植被覆盖的土地啦。Après avoir marché pendant longtemps en terrain découvert,Vous éprouvez soudain une impression de soulagement intense. 您突然就感受到了一种非常放松、非常舒缓的感觉。Éprouver 认识到、体验到。Éprouver une impression 一种感受，一种怎么样的感受呢？ Une impression de soulagement. Soulagement 指的是我们可能身体上或者心理上的一些痛苦。它有所缓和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它的动词形式呢是 soulager 减轻什么什么的痛苦，或者使它更加的轻松。比如说生理上的 l'aspirine soulage le mal de tête， 阿司匹林呢可以减轻头痛的症状， l'aspirine soulage le mal de tête。 那如果是心理上的呢，比如说Ton arrivée me soulage. Tu vas pouvoir m'aider. 你的到来呢，使我感觉心里放轻松了很多，因为你一定能够帮助到我。Ton arrivée me soulage. 那 soulagement 呢，指的就是这样的一种感受，作为一个名词来使用，而且是一种大大的缓解、缓和的感受。Intense 这个形容词呢，指的是它的程度非常的深。soulagement intense 大大缓解了。那在这个烈日当空的情况下，在一片开阔的地上走了很久，什么东西能够让我们感觉到大大缓解呢？一定是一片阴凉了，对不对？所以它这里后面呢用了一个副动词来表示当怎么怎么的时候。En pénétrant dans un bois， 当你走进一片树林的时候。pénétrer 在这里的意思呢就相当于 entrer 了，指的是进入。那 pénétrer dans un bois 呢，这里不是走进一块木头里bois 指材质的时候呢，说的是木头。那
也可以指一整片的树林。所以 en pénétrant dans un bois 就是当你走进一片树林的时候。Votre bonne humeur revient aussitôt et vous poursuivez votre chemin avec plus d'entrain. 好，这句话呢，要理解它，我们可以先来学习两个名词，一个是 humeur， 这个词非常的常用啊，它指的是我们的心情、情绪。比如说 une mauvaise humeur 就是很不好的情绪、恶劣的情绪。être en bonne humeur 心情非常的愉快。另外一个呢，就是 avec plus d'entrain 里面的 entrain， 它指的是活力、生气，也就是我们做事情的劲头了。所以了解了这两个词的意思以后，我们再来看这一句话 Votre bonne humeur revient aussitôt， 你们的好心情呢马上就回来了。Et vous poursuivez votre chemin avec plus d'entrain， 你们也能够更有活力的继续去走后面的路了。Est-ce seulement la présence de l'ombre qui vous donne cette sensation de fraîcheur si agréable？ 难道仅仅是因为有一个阴影 la présence de l'ombre 就是指树木啊或者屋子下面的那个阴影，那 la présence de l'ombre 呢，一个阴影的出现，难道就是它 qui vous donne cette sensation 给了你这种感觉吗？什么感觉呢？ la sensation de fraîcheur si agréable 这样一种非常舒服的清凉的感觉，能够让你像前文所说的活力倍增的继续赶路的这个感觉，难道仅仅是因为一个阴影而已吗？那我们拿把伞不是也好很多吗？对不对？所以他后面也是这样说的 cette ombre 这样的一个阴影 vous auriez pu la trouver sous un toit quelconque ou à l'abri d'un mur 这样的一个阴影呢，您本来其实可以在任何一个屋檐下面就能够找到，或者呢在一堵墙的遮蔽下也会有一个阴影，对不对？ Vous auriez pu la trouver 这就用到了我们这一课当中新学的条件式过去时，那在这里呢指的就是你本可以。 Sous un toit quelconque 好，这里的 quelconque 我们重点来看一下啊，它指的就是任何一个，随便哪一个，所以它是放在名词的后面来对它进行修饰的一个泛指形容词。Un toit quelconque 随便哪个屋檐，或者呢 à l'abri d'un mur 还记得 abri 这个词吗？我们当时讲到它的动词形式 abriter。 Un arbre peut vous abriter 一棵树呢可以给你提供一些遮蔽，所以 abriter 是给别人遮阴、遮蔽、保护的意思。那 abri 呢是它的名词形式，这里我们重点要学习的是它组成的一个词组 à l'abri de 在什么什么的遮蔽下 à l'abri d'un mur 在一堵墙的遮蔽下。所以这句话的意思是说，难道这种让你倍感舒爽的感觉仅仅是因为有东西遮，有一片阴凉吗？那你随便找个屋檐或者墙旁边躲一躲，不是也能得到一样的效果吗？ Mais elle n'aurait pu vous rafraîchir autant que celle du bois 但事实上呢，你随便找个屋檐或者躲墙边，并不能带给你和走进树林一样的那种舒爽的感觉。 Elle n'aurait pu vous rafraîchir 使人感觉凉爽清凉。 Elle n'aurait pu vous rafraîchir autant que celle du bois 这里的 celle 指代的就是 l'ombre du bois 树木所带来的那个阴凉。 Pourquoi 为什么呢？ Parce que les arbres retiennent une humidité qui rend leur ombre vivifiante pour notre organisme 因为树木呢能够保持住一种湿润度 retiennent une humidité 就是说湿度水分，我们以前应该见过它的形容词形式啊，在说到天气的时候，比如说今天很潮，
il fait humide humide 它的名词形式就是 humidité 了。那我们在后面的文章当中还会看到一个它的动词形式，使什么什么变得湿润 humidifier humidifier， 所以这三个我们也可以一起记。在这句话当中呢，是说树木可以保持住那种湿润度。retienne 就是我们上节课重点讲到的那个动词 retenir， 它在这里呢指的就是拦住留住那样的一个意思啦。它留住了水分，留住了这种湿度，而这种湿度呢是能够让它们的阴影相比于墙根下面屋檐下面的阴影来说更加宜人的，对我们的身体机能更有好处的。qui rend 就是 rendre 的变位了，对吧？所以这里就是用到了 rendre quelque chose 加上 objectif。 那这里的 quelque chose leur ombre 使得他们的阴影 vivifiante 这就是那个形容词啦，使得他们的阴影变得非常的有生气，更加的新鲜，或者说更加的宜人。因为 vivifiant 它指的是使人有生气的，使人活跃的，所以总之这里它就是能够让那个树木的阴影呢对人更加好，更加的宜人。 pour notre organisme 对于我们的机体来说。 Les végétaux sont-ils capables d'humidifier l'air？ 通过上一段的那个表述，他提出了这样的一个疑问，是不是植物能够让它周围的空气变得更加的湿润呢？ Les végétaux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单数形式应该是怎么样的， végétal 对吧？ végétal végétaux 它指的就是植物，所以 les végétaux 就相当于 les plantes。 Sont-ils capables d'humidifier l'air？ 这里同样也是一个重复倒装，对吧？用 il 来指代前面的 les végétaux， 然后用这个 il 来进行倒装，那让句子更加的平衡一些。这比我直接说 sont les végétaux capables d'humidifier l'air 听起来句子就平衡很多，对吧？这种重复倒装我们已经见过很多了，一会儿在后面的课文当中还会有一个。 Certainement 确实是这样的。Et nous allons le vérifier par une expérience simple。 接下来呢，我们就会给大家来做一个简单的实验，证实这一点。Nous allons le vérifier， 这里的 le 又是一个中性代词，对吧？它指代的就是它前面说到的植物能够让周围的空气变得湿润这一件事情，我们要去证实它。Vérifier 用什么来证实呢？ Par une expérience simple。 expérience 我们其实以前都认识，但是觉得它指的是经验的意思，但在这句话当中很明显它说到的是一个实验。 Une expérience simple 一个简单的实验。所以下面这一段呢就是在说这个实验的一些步骤啦。 Après avoir recouvert une plante d'une cloche de verre， 在我们用一个玻璃罩把一株植物罩起来之后， recouvrir 它呢也有两个意思，是可以通过前面的这个 a 和 e 的前缀表达出来的，因为我们知道 couvrir 是盖上，对吧？然后 recouvrir 呢可以指重新覆盖，也可以指加强程度的盖得很满，完全盖住，所以在这句话当中应该是盖满的意思，把它整个罩住。 recouvrir une plante d'une cloche de verre， une cloche 就是一个中型的罩子，而且呢它是一个玻璃罩 une cloche de verre。 那这里我们看到它在表示材质的时候用的是 de 而没有用 en， 那说明它并没有很强调它的材质，对吧？就是说一个玻璃罩去罩住它。而且我们还可以注意一个细节，它这里的用玻璃罩用到的是哪个介词呢？是 d'une cloche de verre。 好，这是第一步。那在这一步做完之后呢， nous la maintenons à une basse température， 我们把这株植物呢保持在一个非常低的温度当中， une basse température， car nous savons que le froid produit la condensation des vapeurs humides de l'air。 为什么要放在一个很低的温度当中呢？因为有这样的一个常识， nous savons que le froid 寒冷
低气温 produit la condensation des vapeurs， 它是可以造成水蒸气的凝结的。所以 la condensation des vapeurs 这个词组里面哪一个是水蒸气，哪个是凝结，应该很好认了，对吧？ Les vapeurs 就是水蒸气，那 la condensation 呢，就指水蒸气凝结这件事情，冷凝。那低气温呢，是可以导致这样的一个结果的。那其实这里 vapeur 后面还有一些元素啊 des vapeurs humides 潮湿的水蒸气 de l'air 空气当中的。所以这句话完整的翻译呢，就是因为我们知道低气温是能够导致空气当中潮湿的水蒸气产生凝结的。其实我们会发现这种科普类的文章呢，它用的语句都不难的，都是我们可以理解的，关键就是里面可能专有名词比较多一点啊，所以我们刚开始看的时候会比较吃力，但是等到把这些词都掌握了以后呢，就会发现其实是非常好理解的。好，所以这一句呢是在对第一步的解释。那在做完第一步之后 au bout d'un certain temps 在一段时间之后 au bout de 在什么什么之后，那么它和 dans 相比呢，更加强调这段时间的一个长度。在经过这么长的时间之后 nous verrons la surface interne de la cloche 我们就会看见 verrons 是 voir 的简单将来时变位了，对吧？我们就会看见 la surface interne de la cloche 那个玻璃罩它的里面 la surface 我们知道是一面，对吧？那 interne 呢？里面的那一面。如果我要说外面那一面呢 la surface externe 所以 interne 和 externe 是两个形容词，分别表示内侧的里面的和外侧的外面的。那我们就看到玻璃罩里面的那一面呢 se recouvrir lentement de petites gouttes d'eau 它就慢慢的 lentement 被一些小水珠给覆盖了。我们找一下小水珠是哪一个词 les petites gouttes d'eau une goutte 一滴，那 petite goutte d'eau 呢就是小水滴小水珠了。Nous verrons la surface interne se recouvrir de petites gouttes d'eau 这里的 se recouvrir 是不是表示一个被动呢？被覆盖。被什么覆盖？用的是 de 来引出的这个实动者补语，是被这些小水珠覆盖了。Et d'autre part 另一方面呢 La plante se flétrit rapidement 这个植物就快速的怎么样了呢？比如说我们在做一个阅读理解，这里的 se flétrit 以前没有学过，那你能够猜出它的意思吗？它是指这个植物变得更有活力了，还是说它迅速的枯萎了呢？应该是枯萎，对不对？因为它的水分都蒸发出来了，所以它就快速的干枯了。se flétrir 好，那我们今天呢就先看前面的这三段，那同学们课后呢还是好好的把这三段读一下啊。之前可能因为这些词不认识，就觉得这篇文章超难懂。那现在掌握这些词以后呢，我们再回头去看课文，来感受一下啊，这种科普性的文章我们要怎么样去理解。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Salut!